好，这个刚刚怡君衷心的建议就是说，虽然协议离婚，台湾协议离婚这个有签的任何文件，还是给律师过目一下啊，因为很多东西我们可能真的不懂或疏漏，是不是马律师？对，像这种牵涉到第三人的，你那个受伤的行为不是只有单方面，我们两个签那就 OK。嗯，如果要卡到别人的话，那个文字要写得很清楚，比如说我们三个出车祸，你们两个撞我。我只跟你签一个和解书，但是我里面写一个其余请求的抛弃，很可能把它都抛弃掉。清楚哈，你们两个撞到我，那我可以本来跟你们两个要，但是我跟其中一个人签和解书的时候，我通常会写，对阿莲啊，只针对这个抛弃。至于那个文婉的部分另行请求，我会写在上面。可是那是刑事啊，那不是求偿，那个是刑事。没有，我说和解书，我讲和解书。这件事情，如果你没有写清楚对象，就代表是全部抛弃。那马律师请教一下，和解书让您看一下，通常律师怎么收费？通常不，我还好啊，其实我会讲解给他听啊。好朋友哪有收费的，对不对？不是没有，就一般民众。现在下面有你的电话在这里，观众朋友他的身上的电话。如果叫我们看，大概五六千块吧。我的想法，我的行情比较五六千块，然后提醒你这里要注意，对对对，要修改，注意一下，修一下，这个会有问题。甚至我觉得朋友用赖传给我，护一生呢，真的啦，六分钟才护一生吧。我真的老实讲，不要说省这个钱，有时候还是要交给专业。是是，那其他的律师通常收多少？本人是业内最便宜。你可以这样子公然宣传啊，你可以比啊，真的，你可以打给我们别的律师看看啊。是是是，好，那刚刚这个黄医师有讲到说，可能是江宏杰过得也不如意啊，那么所以这样子做，那。江宏杰，因为我常常看这个影剧新闻，他都有在主持节目，不是？对，其实刚刚黄医师提到，就是说，两人这个离婚之后啊，命运大不同，事业发展好像呢也有两端的迥异。那刚刚提到的是说啊，福原爱还是什么大放异彩，在日本啊，哈，多么吃香又多么吃香。其实日本曾经呢有做过一个。其实他们很注重所谓的，比方说公众人物的道德形象的一个分数。其实福原爱是 number one 的茶，因为他们很在意所谓的不伦这件事情。然后据了解，其实当然他好像曾有买一个房子哈，买一个房子，好像大概是折合台币6000多万。然后呢，贷款大概非常非常的高，非常的非常的高。然后呢？其实每个月，其实光是房贷，可能现在目前为止，听说已经压到他喘不过气来。因为在过去的曾经有很多的合作单位，包括可能是什么董事啦，很多他们其实什么桌球协会这些，他可能在里面有一些职务的安排。据了解，好像都没有再继续下去。所以其实你看两边的，你看你就发现说这个是口水还是风向，大家不清楚，因为我们是拿出来讨论，其实只有当事人知道自己的荷包到底多深嘛。可是我知道的状态是，好像福原爱的经济状况不是很好，而且那个所谓的大谷祥平有没有？后来其实也没有什么。横滨那一个对对，不是在美国那个。不是哦。然后听说也没有什么好像工作哦，所以每天在那边晒恩爱，已经住在一起了，公然住在一起。但是呢，江宏杰大家很清楚看到他说，他其实事业是离婚之后。蒸蒸日上，而且手上还是有五个代言。大家记不记得我们那时候讲说，哇不得了，卡萨看了 Linky 的公狗，看了他们两个真的，对，都是夫妻，然后觉得好甜蜜哦。问到 Linky 够喝，我嘛想要来买。我那时候看到他们就觉得哇，真的很疗愈。可是那个事情的重创也曾经讲说，是不是他们要赔偿啊等等问题？那这个都不谈。可是至少他们离婚这个事件发生之后，其实江宏杰他还是有接代言，他还是有接主持，在我。然后大家讲说，其实江宏杰是比较 up 的，
然后呢福原爱的状况是比较往下的，对，比较down的。所以江宏杰的 up 不就是因为福原爱没有在公开场合上任何说任何一句江宏杰的坏话吗？不然福原爱不需要召开国际记者会，他讲一句江宏杰的坏话，马上是国际头条啊。嗯，所以我觉得他好像都隐身了，他其实都没有讲，而且在他后来的最近一次的声明有提到说，他完全努力积极在维护这个江宏杰先生的荧幕的正面形象，所以我们根本不可能从福原爱的口中听到，就是说哦，江宏杰有什么不好？他蒸蒸日上不是应该的吗？但反过来说，江宏杰的所作所为对福原爱有没有影响呢？有没有影响？有啊，你就是说他往下，他确实被影响。是，那啊，马律师请教啊，就是说文件让你看一下6000块，那如果是个案一件多少钱？你们是算件的还是算小事？我跟你说，其实对我来讲，如果你们的合约让我来看，我会告诉你，不要讲我们了，因为我们认识你，你大概不敢了，不是不敢，不好意思，不敢收钱，收回来，不会收钱，不会收啊。一般其实平常一般来讲，你拿来给我看，只要我不需要，不要跟我说马律师，你要给我见证，从头写到尾，我帮你看，我告诉你点几个地方很完整的，我大概就是打离婚官司呢。离婚官司就不一样，离婚官司很复杂，有些是财产，有些是看个案监护权是不是？因为离婚官司太复杂，它有三个层面，三个层面。像有钱人的官司，离婚官司我就会说比较高，因为你财产太多了，光是你时间，你有5间，他有6间，然后我光是算那些钱，还要去鉴定，那变得是有点像类似会计师在搞事情。那还有一种是，还有一种离婚是双方都打得难分难解，那个基本上是以毁灭对方为目的的，这种官司也麻烦哦，会拖很久很久。对，那大概都多少介于多少之间？今天是你业配，把握机会。不能，这个我大概10万块上下，我是做一般来讲，一般来讲，那是我，别人有更高的。这样让大家了解我的行情了啊。对，是是，好，那聊到离婚花很多钱啊，玲玲这里有明星的案例。对，因为我觉得结婚难，离婚更难啊，尤其对我们的台湾小岁欧巴桑陈美凤来讲哦，大家还记得吗？那个时候呢，她大概是47岁的时候呢，就跟 David 重逢。那大家知道 David 他很久年轻的时候就认识，他们在海外宣慰侨胞 ，David 那时候就是接待他们，那两个那时候就留下很好印象，可是呢没有再联络。然后47岁的时候，陈美凤终于重逢了离婚2次的 David。那 David 那时候对陈美凤非常非常的好，陈美凤拍戏的时候，哇，搭个那个临时那个搭床在旁边睡觉等他，然后呢陪他嘘寒问暖，同进同出的。那对陈美凤来讲，到他这个坎怎么哈，他缺的不是钱，他需要一个能够照顾他、陪伴他的男人。那 David 当然的这样子温柔体贴打动了他。可是呢，这个他们结婚了，总共在9年。到后来呢，陈美凤发现越来越糟践去啊，因为 David 一开始，陈美凤说好，我知道我没钱，没关系嘛，我真千金难买有情郎，我就对你好一点，你也要对我好嘛。那然后那他呢就给 David 交卡费，交了几百万的卡费，然后呢又给他付这个生活费，给他开公司，就把他完全捧成一个上流社会的一个老板的这种形象。好，那问题是陈美凤发现，哎，David 都在骗他，因为他慢慢发现说，哦，原来你前妻的赡养费也要我来付，然后你家人要居无定所，然后陈美凤在纽约花了3000多万买了一个大 house， 让他们全家一起住，然后陈美凤想说，哦，终于我也有一个夫家了。那陈美凤想得很好，可是 David 并不是这样，他的形象越来越差，然后最重要的是，他对陈美凤也不像以前那么体贴。比如说，陈美凤很从南部作秀很累回来，打个电话给 David， 你可不可以来接我？不行，我在球场跟人家打球，我不要来接你。就是种种的这种有的没。然后呢，更重要的是陈美凤呢，跟他但不愉快吵架的时候 ，David 会喝酒就打他，然后把他手机摔在地上。会家暴？会家暴。然后陈美凤最菜心的一点就是，我对你这么好，我再三容忍你，对我钱也。钱也给你了，人也跟你结婚了，但是 David 他自己不是有开公司吗？那里面的员工呢，他竟然陈美凤有一天发现 David 在简讯上面就跟他讲说，陈美凤没生了哈，啊，你要不要跟我真枪实弹做我的代理孕母？陈美凤看这个就完全崩溃，因为其实他早就已经听到外面很多的闲言闲语。那我觉得对一个女人来讲的话，我现在对很多女人来讲，在婚姻里面，
我人钱也人通通付出没关系，我唯一要的就是忠诚、诚实这两个字。可是很显然你并没有嘛，然后你再这样对待我，然后陈炳峰跟 David 就协议分居 ，David 就回美国去了。重点来了，我们只是协议分居，然后 David 竟然 David 是美国人，对，对他美国身份，他是华侨 ，David 在美国主动。他主动诉请离婚喽！我跟你分居，我还没有说要离婚，你就说要离婚，好，然后这五年的四年的官司里面，主动诉请离婚的理由是什么？分财产？分财产？对，没错。有更有这种理由？因为在美国，他一半啊，美国一半，美国说是分居离婚，我诉请离婚没有错，可是要用什么理由诉请离婚？不管他们离婚是一个诉讼，对，离婚成功了就是分财产，是。我懂了，我是说啊陈美凤他都不理我啊，我是说那理由是什么？其实夫妻之间的事情找很多证人来就可以，就能够找就能够好抹黑对方啊，抹黑什么不堪同居吗？不堪同居讲很多，不堪同居对，讲很多理由。协议分居，分居的时候 David 就可以拿很多的分居也是一个理由啊。对，分居满一个什么年限就通。只是说陈美凤不知道签分居是冷静还是作为下一个离婚诉讼的梗，他应该不清楚。他也不想维持这个婚姻了，对。但重点就是，那马律师刚刚讲很好，财产问题嘛。那既然要离婚了，撕破脸，我们就讲财产嘛。那重点是，这陈美凤跟他交往这九年以来，在他身上已经花了好几个千万了。然后呢，这个房子呢，那陈美凤当然说，既然离婚了嘛，要回来。David 讲说，哦，没有没有，当初讲好这个房子是我买的，真的是你买的吗？啊，没有没有，我跟陈美凤一起买的。啊，没有没有没有，他给我住的。没有没有没有，我跟他租的。到最后，反正就是谎话连篇。